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持人王傲。今天我们要一起聊一个几乎咱们每个人都可能遇到的问题——肩痛。为什么说几乎每个人呢？因为从年轻人到中老年人，从上班族到家庭主妇，很多人可能都经历过我肩膀不舒服的情况。我身边就有不少朋友，只要肩膀一疼，马上就说我是不是得肩周炎了？然后就开始甩胳膊、拉单杠，甚至有人觉得越疼我越要动，认为痛则不通，通则不痛。这种做法到底对不对？背后有没有我们不知道的风险？今天我们非常荣幸地邀请到了衡水第4人民医院骨科副主任医师刘志鹏医生，请他来为我们大家做一次全面科学的解答。刘医生，欢迎您的到来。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非常高兴和大家一起探讨这个肩痛这个话题。主持人刚才描述的这个现象在我们的门诊中几乎每天都能遇到。很多患者因为对这个肩痛的误解采取了这个不恰当的这个处理方式。结果往往是小问题拖成大问题，简单的情况变得复杂。今天我希望能够帮助大家理清这个常见的这个认知误区吧，建立一个科学应对肩痛的一个正确观念。刘主任，那咱们今儿就先从肩周炎这个最常被老百姓提到的词儿开始说吧。观众朋友们嘴里经常说的肩周炎，在医学上到底指的是什么？是不是所有肩膀疼痛都可以叫做肩周炎呢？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起点，也是我们今天要纠正的第一个关键误区。严格来说肩周炎是比较一个宽泛、笼统，甚至有些就是过时的一个称呼吧。在专业的这个医学领域我们更倾向于使用冻结肩，或者叫粘连性肩关节囊炎这样更准确的一个名称。它的本质其实是肩关节周围包括这个关节的那层囊发生了这个无菌性的炎症，进而导致这个囊挛缩了，粘连了，粘连了，就像一件衣服缩水了一样，把肩膀的这个活动范围给冻在一个范围内。但请注意，这只是导致肩部疼痛的众多原因中的一种，远远不是全部。实际上在临床中我们发现肩袖损伤的发病率要比这个典型的刚才说的冻结肩要高得多。刚才您看您又提到了一个专业的名词，叫做肩袖损伤。看来呢，这是另外一个我们今天聊的主题。那对于我们普通的观众来说，肩袖听起来有点陌生，它到底长在什么地方？在咱们肩膀里边，具体是起到什么样的作用呢？能不能展开给我们聊一聊？我们可以把这个肩袖想象成这个肩关节这个一个核心动力和稳定系统。它并不是一块骨头，而是4块重要的肌肉，叫感上肌、感下肌、小圆肌跟肩胛下肌的肌腱，像袖套一样融合在一起，紧紧的包裹着我们胳膊上那根就那根骨头，我们叫肱骨头。它主要有2件大事儿。第一，它是我们抬手旋转胳膊的这个轴承发动机。第二，也是更重要的，它像几条坚固的这种缆绳一样，把这个肱骨头牢牢的固定在这个肩胛骨的这个关节羽里边，确保我们这个肩膀在活动时候又灵活又稳定。可以说是没有健康的肩袖我们的手臂就无法完成这种有力、协调和多方位这个精准的这个动作。所以您看今天我们学到的第一课就是肩痛
不等同于肩周炎。我们不能把所有的肩膀问题都简单的装进肩周炎这一个篮子里。同时呢，我们还认识了一个肩关节里非常精密且重要的机构——肩袖。那正如刘主任所说，它是我们肩膀的动力和稳定的核心。